松三四好红这杯高兴聊塞聊阔中拜拜你的松坦帕泰东洋空呀妈妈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เอาไปเบนคอฉันไม่รีคำยาวเลยเดียวแต่เธอก็ยังชิงชิงไว้กว่าฉันควันโดโหทีและสีหงไทยทีวันสิคุยเจ็ดอุ่นในวันจำ心爱的你敢要知影，阮伫咧外口真正打拼，不怕来挡路，当作是酒泉，要予你亲切好一年纪。若听到鼓声，阮的心情就快活，麻烦了七三六一领，变成阮伫你。老师好，真的很厉害耶，变成这样子，然后还有什么青木瓜沙拉、叉龟条、酸辣汤、妈妈面，这个我觉得这个很有创意，这个很加分，这个很加分。然后尤其是你唱起来效果十足，不是好听跟歹听的问题，而是觉得很好笑，很有喜感，又很好笑。然后你到了后面的整个感觉啦，唱歌的整个活动度，还有我跟国华老师有一次的感觉，就我们很喜欢你的动作，都会这样，有没有？哎，你会习惯性的这样子，很可爱，那是很自然的。你是真主人，真爽朗的一个孩子，所以你在唱歌当中就展现了你的个性，我觉得很棒，加油！谢老师。好，我们请国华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听，老师好。你唱歌我把多紧要。还有木瓜、酸辣汤加粿仔条哦，还我今嘛就想要吃面的，就看你这个在表演啊，真的是非常那样舒服哈、哦，尤其是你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跟那个状态里面，其实这不是比赛，你的表演这个状态就证明了这个舞台真正重要性，就是让歌手能够在这里。找到他归属的地方，那其他歌手都是在，很多选手都是在比赛，就你可以分得出来你跟他们的差别，所以我觉得你存在是很有价值的一件事情，好吧，加油，谢老师。